好去菩萨回家时，但不仅八口大火。今朝5个事体没得西农队来不行，去进西农队，只看见gol八轻松，灵音显露，一个人只觉着心花神怡。哎，十三年里，耳朵边浪向传得来一个人，轰隆隆隆隆隆，第三一个声音，少年家，要心质量好，落浪该的。西农队第三一，大家去看看来。说出个的声音一大路追过来，只看见每栋一片光亮，光廊居中一座钟塔，钟塔的石角浪向坐下一个人，身单子短，鼻窿子眼睛不隆隆隆隆，带一曲哑声声。哦哟！这个人的长相，这里带出来的三医生，真是天壤之别。这个人长得破得来，仪容满面，不虚实啥，一看就晓得要偏居。哎，那边看看里人没长得比较，第三医都要水。这个一张三医带得龙虎人气，范家是行军人。江南四族你蛮欢喜，并来带得这样一首好三意，我也听过那一曲哑声声再办，所以这一代的门前没来定，让此耳心听。第三一个朋友姓三点水的身，加上个上得个得些身上的，因为带得一首好三意，人家不理个要害，这里神三弦儿。每年提来规矩。第三义，习习播种，顶顶眼睛们脑等一些，有个神农也大概打来唱大功的。你呢是不隆隆隆隆隆隆隆，一曲三义队伍，辛苦子半年也要看看的啦。门前不知还有几个听考的，顶顶眼睛的，蒙松蒙松，眼睛张开来对门前一看。好，2只脚，哎呦，2只脚是最公公听考的，今在生意一塌糊涂，骗他个贼。哎，这年头啊，干咱们这行的真是末路了，谁还来欣赏你的艺术？这日子可怎么过哟？唉声叹气。范家是看你这种样子，心里想说不出啥个味的。实际上又是好生意，不人来欣赏，一时枉然。那么别在，今朝肌肉最我一个听课，我不下业，帮帮来忙，碰碰来上。随身带袋袋里向，从袋袋里向所有的零散果子，通通摸出来，往里边浪个只等边里向倒下去。我来与你开一个啥？吧，擦啷啷啷啷，哎呦！动地多大等边里向的声音听得冷枪一到过去，三个哗啦啦啦雷响也不要，但是眼睛觉得像汤头这样的，边边正正低低眼开，一看嘛，哦哟，慢慢就公公5-6个样的，好深一点的5-6个少个热身来，抬起头来一看嘛，这看见自家门前立下一个年纪轻轻、登登洋洋的小伙子。一口就晓得富家子弟，他心里想感激。哎呦，谢谢您这位先生了，不然的话我今儿个开不了场了，太谢谢您了。你光是带不唱了，哪一个来听你呀？你也唱呀？哎呦，先生。不瞒您说，我以前呢能唱，后来呀自个儿不好不争气，抽上了大烟。您听，我这条嗓子现在不能唱了。不过不要紧，您甭走，我们这儿有人唱。我有一个侄姑娘，今年只有17岁，长又长得漂亮，又唱又唱得好。您甭走，您要听唱，您甭走，她马上就来。我瞅瞅，她是不是来了？哎呦呦！
说到曹操就到啊！您瞧，他不是来了吗？喏，就在那边。记得一只忙中闺蜜一只。范家人一离谁知个方向，回过头去一看门。这口的西面多了一个姑娘，因为我姑娘大几个太阳，姑娘面孔生得那哈样子，口不清爽，但是正宫一张轮廓还是蛮清爽。这口的里身上下扎一件上开过的旗袍，出尽个马甲，脚上下一双裤袜子，一连的大鼻子，灰拉门前手里向拎着两只袋袋，记录个姿势有四个字能够变化，上个是袅浓豆子漂亮。这口的各位姑娘越追越近，越追越近，追得近看得清，范家是对里张面孔一看的。这出乎意料之外，范家是中档子开到楼梯上子摆出来的姑娘，总归是貌不惊人，而且俗不可耐。相反，这个姑娘生得啥子漂亮？那口里三脚不用风云衣裳，黑到鼻子美丽大光，面是淡红，毛上黑荡，红白头处脂粉不让，微微的眉毛心月相仿，高高的亮，开阔的印堂，眼眉肩部湿肉汪汪，细用的指人细巴个牙上，两耳夫妇轮廓一样，这像秋天细哈地上，当年的底部还有四个字叫光能有光，身在面边洋洋是道，面如平顶，心无披刚，这盖一层衣兜，高一层衣裳，浑身如彩，还有名堂，这少一份特殊，多一份特胖。虽然粗布衣裳已经盖世无双，上有最高的人工装潢，可是菩萨在也上当。中国四大美人不能得的地方，就是外国维纳斯欧吉尔只能给清理来了神人那个比了。哦，范家是你们来人，可姑娘都是你好，可位姑娘的写好子会肯白的啦。这个姑娘的唱的叫非听不可，还啥情况？姑娘不来听课的，姑娘一打个听课不指路，他会得卖出来。为啥一个人秋子大家随地而走？范家人的身上下插个上山，等都一样随地而走，不等大雅之道。开成人秋子，上长家马正是张上向一个，谁拖拉着我们，马过去谁却撇对个位姑娘。这口这个位姑娘，最在人秋子里向。我狗嘎子擦一擦开，狗往成狗嘎子上下一放，狗背都是脑袋水里向吃蹦吃蹦吃蹦蹦的吃蹦吃蹦吃蹦蹦，先浪一浪高山，没关心今朝的生意情况。二叔，今儿个买卖怎么样啊？哎呦，别提了，差点开不了场。真的？还好，后来啊。来了一个观众，给了我一大把子儿，大概有5、6毛呢。真的？这听课新的还是老的？从来没见过。新的他还没走呢。no， 就在那边。看见没有？那边。是马上闺蜜一楼。啊，是吗？嘿，也是呢，范家是看见各位姑娘不大奇怪，姑娘看见呢，范家是还不大惊讶的。上去，给到上哪话？楼梯上子呀，两个观众才是肺腑最正。哎呀，各位听课，能个女群。能个英俊，能个潇洒，能个大方家。
哪晓得，哎呦，那姑娘斗争落下，为擦还一只死雷是的了嘿呀！边浪向个深山又带着神农妈妈，那个文铃声啊，把你鬼脱个啥？你看看看呀！凤姐，今儿个唱一段什么呀？啊，哎呀，把阿嫂子现在过啥子？刚刚自个有点失态了，不好意思。二叔，那我就唱一段《黛玉悲秋》吧。哎，好。我说诸位，我们凤喜呢，今儿个伺候大家一段《黛玉悲秋》。那么大伙要问了，这林黛玉为什么不悲春不悲夏要悲秋？嗨，这有个讲究。因为秋天的秋字下边啊加一个心呐，就是忧忧愁愁的愁字，所以一个人呢到了秋天就容易忧忧愁愁的。哎，这个开篇是挺见功底的，唱得好请大家多多捧场，要是唱得不好的话也请大家多多担待着点啊。不行，那我这儿弹起来，你这儿就唱起来吧。哎，好，二叔您就弹吧。好。彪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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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彪。
王叔，那么别在今朝肌肉只有我一个听课，我还也帮帮来忙，碰碰来上。随身带袋袋里向，我袋袋里向所有的零碎果子，统统摸出来，往里边浪个只藤边里向倒去。我来与你开一个啥？吧！嚓啷啷啷啷！哎呦！咚滴咚到藤边里向的声音听得冷枪一到过去，三个哗啦啦啦雷响也不要。但是眼睛觉得像汤头子干的，边边正正低低眼看，一看嘛，哦哟！慢慢就公公5-6个样的，好深的5-6个少个立身来，抬起头来一口嘛，这口的自家门前立下一个年纪轻轻、登登洋洋的小伙子，一口就吓得富家子弟，心里想顾家，哎呦，谢谢您这位先生了，不然的话我今儿个开不了场了，太谢谢您了。你光是带不唱了，哪一个来听你呀？你也唱呀！哎呦，先生，追得紧，看得清，非家是对里上鼻孔一口的。这出乎意料之外，非家是中档子该到楼梯上子打出来的姑娘，终归是貌不惊人，而且俗不可耐。相反，这个姑娘生得啥子漂亮？那可里三家不用风云衣裳，黑到鼻子，美丽大光，面是大火，毛上海荡，红白头处，脂粉不让，微微的眉毛，心月相放，高高的亮，开阔的印堂，眼眉轻拂，视路汪汪，西用的指人，西巴的牙上，两耳夫妇，轮廓鸳鸯，这像秋的西哈地上。当年的底部还有4个字，叫光能有光，身在面的洋洋是道，面如平顶，随无披刚，这盖一层衣兜，高一层衣裳，浑身如彩，还有名堂，这少一份特殊，多一份特胖。虽如粗布衣裳已经盖世无双，上有最高的人工装潢，可是菩萨在也上当。中国4大美人不能得的地方，谁是外国维纳斯欧吉尔？好去不上回家日，大不仅报考大学，今朝5个事体没得西农队来不行，最近西农队只可见高八轻松，灵隐泄露，一个人只觉着心花神怡。哎，13年里，耳朵边浪向传得来一个人，轰隆隆隆隆隆，第3一个声音。少年家，要心质量好，落浪该到西农队第3一，大家去看看来。桌子个的声音一大路追过来，只看见每栋一片光亮，光廊居中一座钟塔，钟塔的石脚浪向坐下一个人。身单子短，鼻笼子眼睛不隆隆隆隆，带一曲压声声。哦哟，这个人的长相，这里带出来的3医生真是天壤之别。这个人长得破得来，仪容满面，不虚实啥，一看就晓得要皮具。哎。你再看看里，人们上的别讲，第3都要水，这个一招3一带的龙虎人气。范家是行军人，江南四族你蛮欢喜，并来带的这样一首好3一，我也听过那一曲压声人在办，所以这一代的门前们来听，让这耳心听。第3一个朋友姓3点水的生，加上个上的个叫身上的，因为对的一首好3一，人家不理个要害，这里神3弦儿。每年天来规矩，打来，第3一
细细播种，盯盯眼睛们那等一些，有个神农也带给他来唱大工的。里呢是不隆隆隆隆隆隆隆，一出三衣带舞，辛苦子半年也要口口的啦。门前不知还有几个听靠的，盯盯眼睛的，蒙松蒙松，眼睛张开来对门前一看，好，两只脚，哎呦，两只脚是最公公听靠的。现在生意一塌糊涂，骗他个贼！哎，这年头啊，干咱们这行的真是没路了，谁还来欣赏你的艺术？这日子可怎么过呀？不瞒您说，我以前呢能唱，后来呀自个儿不好不争气，抽上了大烟。您听，我这条嗓子现在不能唱了。不过不要紧，您甭走，我们这儿有人唱。我有一个侄姑娘，今年只有17岁，长又长得漂亮，又唱又唱得好。您甭走，您要听唱，您甭走，她马上就来。我瞅瞅，是不是来了？哎呦呦！说到曹操就到啊！您瞧，他不是来了吗？喏，就在那边。这头一只往中闺女一指，再加上一离谁这个方向回过头去一看嘛，这口的西面多了一个姑娘，因为我姑娘大是个太阳，姑娘面孔生得那样子，口不清爽，但是正宫一张轮廓还是蛮清爽。这口的里身上下扎一件上开过的旗袍，出进了马家。脚上下一双袜子，一连的大鼻子，回来门前，手里向拎着两只袋袋，最楼的姿势，四个字能够变化，上个字牛浓豆子漂亮。这可见各位姑娘越追越近，越追越近。不瞒您说，我以前呢能唱。后来呀自个儿不好不争气，抽上了大烟。您听，我这条嗓子现在不能唱了。不过不要紧，您甭走，我们这儿有人唱。我有一个侄姑娘，今年只有17岁，长又长得漂亮，又唱得好。您甭走，您要听唱，您甭走，她马上就来。我瞅瞅，是不是来了？哎呦呦！说到曹操就到啊！您瞧，他不是来了吗？喏，就在那边。这头一只往中闺女一指，再加上一离谁这个方向回过头去一看嘛，这口的西面多了一个姑娘，因为我姑娘大是个太阳，姑娘面孔生得那样子，口不清爽，但是正宫一张轮廓还是蛮清爽。这口里身上下扎一件上开过的旗袍，出进了马家，脚上下一双袜子，一连的大鼻子，回来门前，手里向拎着两只袋袋，最楼的姿势，四个字能够变化，上个字牛浓豆子漂亮。这口里各位姑娘越追越近，追得近，看得清，非常是对里张面孔一看的。这出乎意料之外，非常是中档次该到楼梯上子摆出来的姑娘，终归是貌不惊人，而且俗不可耐。相反，这个姑娘生得啥子漂亮？那口里小脚不用风云衣裳，黑到鼻子，美丽大方，面是淡化，貌上海荡，红白头处脂粉不让，微微的眉毛，心月相仿，高高的亮，开阔的印堂，眼眉吹波，视路汪汪，不隆隆隆隆隆隆隆，一出三衣带舞，辛苦子半年也要口口的啦。门前不知还有几个听靠的，盯盯眼睛的，蒙松，
眼睛张开来对门前一看，好，2只脚，哎呦，2只脚是最公公挺靠的，今在生意一塌糊涂，骗他个贼。哎，这年头啊，干咱们这行的真是末路了，谁还来欣赏你的艺术？这日子可怎么过哟？唉声叹气。费家是看你这种样子，心里想说不出啥个味道。实上也许好生意，不人来欣赏，一日枉然。那么别在，今朝既然只有我一个听客，我怕也帮帮来忙，碰碰来上。随身带袋袋里向，侬袋袋里向所有的零散果子，通通摸出来，往里边浪个只藤边里向倒去。我来与你开一个啥？吧！擦啷啷啷啷！哎呦！咚地咚到藤边里向的声音听得老腔一到过去，三个哗啦啦啦雷响也不要。但是眼睛觉得像汤头子干的，边边正正点点眼开。一看嘛，哦哟，慢慢就公公5-6个样的，而深一点的5-6个少个立身来。抬起头来一看嘛，这看见自家门前立下一个年纪轻轻、登登洋洋的小伙子，一看就晓得富家子弟，心里想感激。哎呦，谢谢您这位先生了，不然的话我今儿个开不了场了，太谢谢您了。你光是带不唱了，哪一个来听你呀？你也唱呀！哎呦，先生，你有个智人，7-8个牙上，两耳夫妇，冷酷语言，这像抽点嘻哈地上，当年的地步还有4个字，叫光能有光。身在面边洋洋是道，年路平定随无披刚，这盖一层衣兜，高一层衣裳，浑身如彩，还有名堂，这少一份特殊，多一份特胖。虽然粗布衣裳已经盖世无双，上有最高的人工装潢，可是菩萨在也上当。中国4大美人不能得里比榜，虽是外国维纳斯欧吉尔，只能给清理来了神人那个比郎。哦，反正是你们来人，可姑娘都是你好，可位姑娘的谁好子会肯办的啦？这个姑娘的唱的非听不可，哎啥情况？姑娘不来听课不，姑娘一打个听课不知路，她会得卖出来的。为啥一个人球子大家随地而走，反正的身上下插个上身，等都一样随地而走，不等大家知道。太成人球子张张这忙真是张张上向一个，谁突然是我们，马过去谁却撇对个位姑娘。这可几个位姑娘，最在人球子里向。我狗高子擦一擦开，狗往成狗高子往下一放，狗背都是脑袋水里向吃蹦吃蹦吃蹦蹦的吃蹦吃蹦吃蹦蹦，先浪一浪高上，没关心今朝的生意情况。二叔，今儿个买卖怎么样啊？哎呦，别提喽，差点开不了场。真的？还好，后来啊。来了一个观众，给了我一大把子儿，大概有5-6毛呢。真的？这听课新的还是老的？从来没见过。新的他还没走呢。No， 就在那边。看见没有？那边。是忙着闺蜜一楼。啊，是吗？嘿，别说呢，反正是看见各位姑娘觉着奇怪，姑娘看见呢，反正是还觉着惊讶的。小姐，听到啥难话？龙天上子呀，来个观众侪是非富走走。哎呀，
恁个眼睛，恁个眼睛，恁个潇洒，恁个大方家，分着冰冰山雨啦。好去菩萨回家时，大不仅报考大学，今朝五个事体没得西农队来不行，去进西农队，只看见高拔青松，林荫显露，一个人只觉着心花神怡。哎，啥呢？耳朵边浪向传得来一阵“轰隆隆隆隆隆”第三一个声音。少年家，要心质量好，辣辣街道西农队第三员，大家去看看来。说这个的声音一大路追过来，只看见满洞一片光亮，光廊居中一座钟塔，钟塔的石阶浪向坐下一个人，身单子短，闭笼子眼睛不隆隆隆隆，带一曲哑声声。哦哟，这个人的长相，这里带出来的三医生，真是天壤之别。这个人长得破得来，仪容满面，不虚实啥，一看就晓得要骗局。哎，你再看看里人没长得别家，第三医都要水。这个一招三医带得龙虎人气。范家是行军人，江南四族你蛮欢喜，并来带得这样一首好三意，我也听过那一曲哑声声再办，所以这一代的门前没来的，让此耳心听。第三一个朋友姓三点水的生，加上个上得个得接身上的，因为带得一首好三意，人家不理个要害，这里神三弦儿。每日听来规矩，打来，第三义，时时播种，叮叮眼睛们老等一些，有个神农也打来唱打工的，你呢是。